音是什么？这里跟我们讲哦，福音就是大好信息，好消息。今天有没有听到好消息？还不错啊、我们这几位见证的弟兄们姊妹们都是在讲好消息。看我们吴弟兄退休了，我发现他退休还比以前更有活力，越训练越有活力。我富国讲弱不禁风哦，他现在搬100多公斤，真是难以想象。主做了他们的能力，主使他们又新又活。这个大好信息啊，好消息啊！主耶稣啊，这个振奋人心的好消息啊，福音就是振奋人心的好消息。这个我们一打开报纸，几乎看不到什么好消息；一打开电视，都是坏消息。还有我们台湾还特别，还有名嘴，看他们这个嘴巴能不能讲出什么好的。哇，真糟糕！你越听越难过，讲不出什么好的，都是不好。感谢主，只有一个地方能够听到好消息，就是在教会的福音聚会里面听到好消息。那么什么是好消息啊？好消息就是主耶稣基督的福音啊！这个福啊，什么是这个福呢？福音就是有福的信息嘛。福音也是喜乐的信息。你看我们这里这个主的仆人他在这里传福音说，我们登上高山要极力扬声说，看啊，你们的神，这就是好信息。主耶稣啊，感谢主啊！好信息不是别的大家来听福音的，希望得到一些神的祝福啦，能够得到一些喜乐、平安满足脱离痛苦、脱离罪恶的辖制，这些是不错，都是神的祝福。刚才大家听了很多，但是有一点今天要强调的，神的祝福不是别的，神给我们的最好的，还不是神的祝福这些。神给我们最好的就是神的自己，就是这个包罗万有的基督。主啊，今天人家如果给我们一栋房子，我们很高兴，这是好消息啊。那这位基督是万有的基督，万有的基督要赐给我们，做我们的生命，这才是真的好消息。这个就好像一棵树，很多的它结出很多的果子，这些果子比喻一下，好像都是神的祝福。感谢主，我们不仅要这些果子，我们还要这个树的本身。树，这棵树，主就是这棵树，你有了主就有这些祝福。感谢神！今天的好消息就是包罗了万有的基督要赐给我们。感谢主，好不好？我听到常常听到有一些人在讲，朋友在讲这些话。他说他都是埋怨他觉得这世界真是不公平。为什么他的爸爸不是王永庆？为什么他的太太不是林志玲？都是讲这些。主耶稣但这里要告诉朋友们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包罗万有的基督，比王永庆还更大，千万倍、亿万倍。主耶稣王永庆一口痰吞不下去就没有了。那我们的主耶稣比林志玲更漂亮。你能不能体会？刚才那个做见证的姊妹体会到她的美德，她有一切的美德。她的美丽是在里面的。主耶稣不仅仅是外面的美丽。林志玲在30年变做老太婆了，有什么好？主耶稣的美丽是永远的，他是无可比拟的，他比众生更美，
他比一切美者还要更美。感谢主，主耶稣啊！所以啊，我们跟人家讲说，我们的爸爸，我们的爸爸是主耶稣基督，是包罗万有的基督。我们是他的孩子。刚才姊妹还不错，她还经历基督做她的，对，她经历基督做她的父亲，她经历基督做她的真丈夫，她也经历基督来医治她的荨麻疹，还医治什么？睡眠。主要医治她睡眠这个真是很奇妙。主耶稣要睡，他就睡觉了。这真是很奇妙。不用吃安眠药，主耶稣就是他的安眠药，有主就能够睡得着。很多失眠的人因为信了主以后就睡得很好，是不是这样？不用吃安眠药，感谢主，因为没有忧虑了，也不会乱想，感谢主。所以这个我们的主啊，是包罗万有的基督这位主就是报给大家的好消息。主耶稣啊，我们是他的孩子，我们有他的生命，他生命赐给我们，他重生我们，我们就成为他的孩子。做神的孩子有什么好？做神的孩子有什么好？太好了，是吧？我们的主是君王他说主是君王建国度那我们是他生的，我们就是王子我们要以他做王好不好？是不是好消息？我们要成为王我们是王子所以今天国强还有我们弟兄在职业中来经历基督，这是王子训练班，王子训练班。主啊，感谢主，世人看见我们都觉得奇妙。我们的主我们的弟兄姊妹都是见证主耶稣。主啊，感谢赞美主神的儿子是做王的我们是王室的成员主耶稣这世界哪能给我们这些？感谢主。那做神的儿子还能够看见神，侍奉神做神的儿子还能够承受产业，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份产业，这个产业何等的美好，包罗万有的基督。所以基督徒很喜欢传福音，为什么喜欢传福音呢？因为好消息要告诉好朋友我们好东西要与好朋友一同分享，我们要分享这个美好的事物主耶稣基督就是这最美好的事物我们这一生最好的事就是我们碰见了主耶稣，就是我们得着主耶稣这主耶稣有什么好呢？你要知道主耶稣是什么意思主耶稣这个名字，刚才我们弟兄讲，主耶稣这个名字是什么意思这个主耶稣就是耶和华救主耶就是耶和华稣呢这个意思就是救恩或是救主这位耶和华就是这位神，创造宇宙万物的神，有一天来成为一个人，他就叫主耶稣他就是耶和华救主他要带给我们救恩，这个是惊天动地的消息感谢主。这个救恩是什么呢？我们本来是黑暗的是没有光的，他来了像这个经节说了，他就是做了我们的光照亮我们并且怎么样？这个光就是生命的光有一个犹太人他信主耶稣一直犹豫不决有一次来聚过会以后有一个姊妹就来就带他祷告。所以我们要怎么能够体会摸着这位主呢？我们要呼求主他就带他祷告完以后，问他什么感觉那个犹太人就祷告那个犹豫不决的那个人
他觉得很羞愧，他觉得无地自容，怎么会这样呢？因为他看见了自己的污秽，这污秽是里面的，他摸着了，看见自己的败坏，为什么呢？因为他祷告的时候遇见了主，主就是这个光，照亮了他，平常不觉得自己有罪啊，可他碰着主让光照亮他的时候，他就感觉到非常的这个羞愧，感谢主，就像我们平常看不到灰尘嘛，对不对？看不到灰尘嘛，可是那个太阳光照进来，我们一粒一粒的灰尘，我们都看得清清楚楚的，对不对？所以主就是光。感谢主，这个主就是耶和华救主他要拯救我们，救我们脱离一切的黑暗，救我们脱离一切的罪，救我们脱离一切的败坏肉体，他是我们的救恩那这个耶和华是什么意思呢？主就是耶和华救主这个题目包罗万有的基督两点，就是耶和华救主，他就是这位神来成为一个人，来做我们的救主为我们这个死而复活，成为赐生命的灵。今天这个生命的灵要进到我们里面来做我们的救主，他是生机的救恩那耶和华什么意思呢？耶和华意思就是我是那个原文的意思，所以圣经的名字都有意思都有意思是吧？他但以理有意思以赛亚书都有意思感谢主，这个主就是耶和华救主就是我是主就是是这什么意思呢？这也给我们看见我们什么都不是，对主今天很强壮，等到过了几十年以后就不强壮了。只有主是是的。为什么主能够是是呢？因为他是永远长存的神，他是永远的神他是永存不没永远长世这个长存不败不会败坏的不朽坏的神。感谢主，他是我是这个是好消息主耶稣有没有听过他就是我是就是好消息。我们需要什么，他就是什么主耶稣他好像给我们这个一本支票簿你要什么你就填一填，跟主去兑现到银行去兑现就可以这个就可以兑现因为他把他的名字给我们了，我们叫主耶稣呼求他向他支取，我们就能够经历他第一个姊妹她经历很多主我觉得她这个见证真的是生命的见不错她经历了好多主她经历神就是她的医治她经历神是大夫我们第二首说我们的题目就是讲耶稣了，但这个耶稣讲不完因为他这个是包罗万有的基督，讲几天都讲不完这个基督太丰富了我们刚才我们姊妹这个经历他在生活中每一点每滴都经历他然后我们看见弟兄也在找工作的事上都经历他，世人实在很难找工作，实在很苦然后到他们上街去抗议但是我们基督徒不上街的我们是找主耶稣，有问题就找主耶稣因为主是我是我们有没有问题这个朋友们，我们这人很多问题耶主耶稣你看我们有家庭的问题夫妻之间的问题还有婆媳的问题教导孩子的问题，刚才弟兄说了找工作的问题主耶稣学生也有学生的问题
哦，不是说太保流氓才是问题人物，我们都是有问题的，我们都是问题人物啊。主耶稣啊，摸一摸我们心里面有问题啊，对不对？我们情绪有问题啊，我们的表达都有问题啊，经不起一个刺激啊。我们工作的时候会碰到难处啊，我们跟人之间相处有问题啊。主耶稣啊，感谢主，我们的主能够解决我们所有的问题，因为他是包罗万有的基督。他的名字就是我是，我们需要什么，他就是什么。主耶稣啊，说我脾气不好，主耶稣能够叫我们变成好脾气。主啊，有个弟兄，他以前是耍流氓的，真的是蛮横，他信了耶稣像绵羊一样。感谢主。主耶稣啊，主是我是，这个我是本来我画一个图本来我们这个人很多的问题很消极当然我们读经读圣经这个我们这个渺小很脆弱非常脆弱，感谢主。但神这个我是这个我是。这个我是要进到我们这个人里面这个我是进到我们这个罪人里面你看我们这个就被埋了，罪就被这个顶出去了这个还可能再过10年，这个就整个白了还是有一点黑了所以这个就是生命的故事了主耶稣感谢主，主就是这个这个我是很重要这个就是大好的信息感谢主。为了要加强大家的这个印象这个是什么是这个是？我们中国人造字很有启示非常认识什么是什么？是一个人，日光下的一个人。主耶稣主耶稣是清晨的日光临到来到这个地上，他成为一个人，是一个人。那这个福呢？我们说福怎么写？你看字典这是什么部？很多列士。这是神奇，这个奇是神所以你祭祀都是这个部这是表示这个神在地上的一位神那一口田呢这个神要进到我们的心田里面，这个就是福啦什么叫住住就是我们跟主一起住主跟人在一起，这个就是住。我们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中国字很有意思这个怎么念？这个部首怎么念？这个就是古时候就是主古时候主就是这么一点这一点头上有主我们就变作粮了那我们如果没有主呢，把这个主拿掉，我们就会恨感谢主，有主才有良善没有主就是里面充满了仇恨主耶稣这只是给大家一个印象主耶稣要讲这个包罗万有的基督
就是我是啊，有主我们就有这个喜乐，有平安，有一切。感谢主啊！我过去我是一个无可救药的这个悲观主义者啊，这个我把自己封闭起来啊，在自己的象牙塔里面，很难叫我快乐。但感谢主，信了主以后，我在这里做见证，真的喜乐，真的释放。很难，以前很难叫我开一个尊口，但信了主，很喜欢为主做见证，很喜欢来传福音。主啊，因为主就是我们的光，主就是我们的喜乐啊，主也是我们的救主啊，主是我们的主耶稣啊，拯救我们的磐石啊，主就是我们的智慧。信主，你看不太一样，跟人家讲话不太一样。主耶稣啊，感谢赞美主主啊，这里很多的故事了主耶稣啊，这个史上最爱主的总统是谁？知道吧？最信靠神的总统是谁？就是我们林肯先生，林肯。他那时候大概在1862的时候，南北战争他内外交迫，开始的时候都输了都打败仗，但是他对神很有信心，他通令希望全国老百姓都跟他一起禁食祷告，因为他知道他所做的是对的，他要释放这个黑奴因为这个黑奴引起了很多的战争。开始的时候，这个他还是打败仗，可是他一直去祷告神，一直去祷告神。后来他做见证说，祷告救了美国，祷告使美国变成强国。他一直去祷告神然后他对他的那个这个将军也说，他靠神，他也信神，站在他这一边，因为神是这个追逐公义的神，感谢主他行公义的事，所以他要释放这个黑奴。他这个打仗的时候他就起来祷告，半夜的时候就起来祷告。主啊，感谢赞美主。后来真的是他祷告一段时间以后，每一次都打赢，感谢主，每一次都是带来好消息。这都是神是我们的一切，神就是这大好的信息啦。主耶稣啊，无论我们做什么，我们有主的同在我们这个就怎么样一无所缺。我们有主的同在，我们就能刚强壮胆，我们也能常常得胜。主耶稣啊，感谢赞美主。这个人人是脆弱的这一定要告诉大家，除了讲这个主以外，还要讲人因为这个经节就给我们看见，人是很脆弱的。今天我看那个这个奇摩网站的那个新闻他说每6分钟，大家有没有看过？每6分钟就有一个人被宣告为癌症。直接说今天我们弟兄不要弟兄还姊妹在脸书上这个他做见证在脸书上他也做了一个见证。他说他20岁就得到癌症，20岁就得到癌症。不要以为年轻人没有这个没有问题20岁就得到癌症。他那时候才开始呼求主耶稣的名这个教会弟兄姊妹也为他祷告，感谢神主啊，神救活了他，连续开2次刀，感谢主。这个神使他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这是刚强的见证。所以神就是我们的大夫这里神就是我们大医生我们要依靠他。个人也有很多的这方面的见证，很多的毛病，感谢主
姊妹荨麻疹得到医治，这个连癫痫的这个治不好的也得到医治，因为他他这个仰望神，他倚靠神，主耶稣啊，所以我们生活中很多的需要，很多的问题，那主耶稣满足我们所有的需要，应付我们所有的问题，这就是好消息啊！哪有一位是这样的呢？谁能够看顾我们这样呢？我们的主甚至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这样爱我们，哪一个人爱我们到一个地步替我们死呢？主耶稣啊，这样的大爱，今年就是这位主，感谢主。所以这个好消息是讲不完的了主耶稣啊，这个我们要经历他是我是的话，就要呼求他，就来祷告他。主是活的他听到了我们的祷告，就来做我们一切的扶持与帮助，他自己就进来所以他说等候主的人就如鹰展翅上腾主耶稣啊，神是圣经上说神是老鹰神是大鹰那我们等候主的人也要像鹰一样我们是小鹰不是民间讲那个鹰我们是这个鹰，我们是小鹰主耶稣，等候主的人必如鹰展翅上腾，重新得力，力上加力。主啊，我们信主的人很奇妙，就是有力量不是说大力士不是那个举重那个力，心中有力量。我们依靠主心中有力量的人，这人变为有福我们心中有力量来承担一切的难处逼迫，并不是说基督徒没有难处，但是我们如鹰展翅上腾，我们能够超越这些难处，能够胜过这些难处，我们有力量来面对这些难处像使徒保罗一样，他说在那加我力量者的里面，我凡事都能够做。他能够除卑贱，也能够除丰富他能够这个贫穷，他也能够这个过得喜乐他丰富他也能过，他不会因为丰富他就堕落在加他力量者的里面，他凡事都能够做，所以基督徒能够飞，好不好？感谢主，我们信耶稣，我们的人生就有一个奇妙的大改变。我们信耶稣，我们人生就会有一个大复兴。我们信耶稣，我们人生就变美丽。哈利路亚！因为我们的人生中有主与我们同在，我们什么好处都不缺。感谢主，并不是我们可以，并不是我们能，我们是不能的我们是无有的，我们是不能飞的。但感谢主，我们可以飞。为什么能够飞？因为我们进到这个属天的747飞机里面我们主耶稣就是属天的747空中巴士我们进到它里面，我们就能够飞，奇妙不奇妙？主耶稣，感谢主。